门把手用久了总是咯吱咯吱响，这个声音太难听了，必须得找个办法修理一下才行。拿出手枪子卸下前面的2颗螺丝，就能取下前面的把手。检查后发现，咯吱的声音不是前把手发出的，侧耳倾听后发现，果然是后把手发出的咯吱声。拆下锁芯固定螺丝，还有后把手的螺丝也要拆下，取下锁芯和后把手，这下总算是找准问题了。那这种修理也很简单，加一点油就好了，里边加点油，现在就不响了。为了预防，把前把手里也加点油，这样再过个3、5年也不会有问题。还有锁芯里面也都加点油保养一下，反正都已经拆下来了，锁舌里也要记得加油。可以把锁舌按几下，充分润滑。安装时先装后把手，然后装锁芯，再接着把前把手安装上去，最后把2颗螺丝上紧，这样修理就完成了。最后来看一下维修结果，均匀好多了，咯吱咯吱的声音完全没有，把手就修好了。我们今天就到这边了，大家再见。